写情，唐·李益。水闻真殿思悠悠，千里佳期一夕休。从此无心爱良夜，任他明月下西楼。这首诗的意思是说，躺在精美的竹席上夜不能寐，思绪万千，风云突变，千里佳期一下子破灭了。从今以后再也无心欣赏那良辰美景了，管他月上东楼月下西楼。再读一遍，写情。水闻真殿思悠悠，千里佳期一夕休。从此无心爱良夜，任他明月下西楼。